想开开看，就是他怎么样能够让你觉得依旧保有保时捷以前给人家的那种操控乐趣。没错，我觉得保时捷在这个部分他非常用心啊，包括他的加速，他可以持续的零到一百的加速，零到一百的加速，不会不需要暖身。对，因为就是当你是一部标准的车来开，然后它又非常，其实我觉得它就是非常的均衡哦，让你会觉得说这部车可以好好的当一部正常车。所以大哥就是有远见，大哥就是下载了，大哥就是已经下载了，掉掉了。那你要加码吗？QQ 不可以，偷偷不可以靠近妹妹。头发吞到那妹妹的眼睛。转过来的。